俄国侵略乌克兰战争即将满周年，中国跟俄国明显勾搭。在这个敏感时刻，中共外事办主任王毅21号访问莫斯科，北京当局也反驳，美国警告不能提供致命武器给俄国不具正当性，似乎暗中挺俄，印证了纽约时报的分析。乌俄战争白热化之际，中国扮演关键角色，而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则是再度警告，如果中国力挺俄国，恐将爆发第三次世界大战。德国《世界报》21号刊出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专访，他警告，如果中国力挺俄国，第三次世界大战在所难免。There will be no third world war. It is not a trilogy. Ukraine will stop the Russian aggression on our land. 泽伦斯基一再忧心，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，种种迹象显示，中国可能正按住俄国提升战力。连《纽约时报》都认为，乌俄战事白热化，中国现在角色很关键。欧盟多国跟美国近日已经相继的警告中国，如果向俄国提供武器弹药，将逾越红线。The China is considering providing lethal support to Russia in its aggression against Ukraine, and I made clear as President Biden has, almost from day one with President Xi, that would have serious consequences in our own relationship. 面对西方言辞警告。北京当局反批，美国领导西方大力军援乌克兰，最没资格对中国说三道四。向战场源源不断提供武器的是美方，而不是中方。美方没有资格对中方发号施令。我们也从不接受美国对中俄关系指手画脚。另外，中共外事办主任王毅访欧之行20号飞抵莫斯科，渴望会晤俄国总统普廷，宣称要讨论乌俄和平方案。但正值乌俄战争24号届满周年前夕，中俄之间是否私相授受，全球关注。杨正平编译。